Hello， 大家好，我是 Winsky。从今天开始呢，我会给大家带来一个区位验证码的系列课程。然后这节课首先我给大家介绍一下 UIKit 的一些基本概念，然后和 UIKit 常用组件的基本使用方法。然后在讲完这一部分之后，我会给大家进行一个这个区位验证码的实现的一个完整的过程。然后我们这门课程会以 Swift 2.0 为基础，然后因为 Swift 这门语言现在变化的也比较快，所以希望大家使用最新的版本。在今年6月份以后， Swift 可能也要升级到 3.0 了，所以大家现在在使用之前版本的 Swift 其实就没有什么意义了。如果大家对 Swift 还没有什么概念的话，可以参考麦子学院的其他的关于 Swift 2.0 的课程。OK， 今天是我们这个系列课程的第一节课。按照老规矩，我们先进行一下前沿部分的讲解。首先呢，是我们先说一下我们这节课针对的培训对象。刚才我们已经说了，这节课我们是以 Swift 2.0 为基础的，所以希望大家首先要具备一定的 Swift 基础。然后这个基础大家可以是怎么说呢，首先你要掌握基本语法，然后呢第二点，你要对这个 Swift 的一些特性要有一些了解，然后掌握这两点应该听这门课程问题就不大了。然后至于具体如何去学习 Swift 呢，大家可以参考麦子轩的其他课程。然后第二点呢，就是我们这门课是针对 UIKit 的初学者的，也就是说如果你已经度过了这个 UIKit 的初级阶段，然后你已经对 UIKit 的基本概念，然后以及它的一些基本使用方法已经有一定了解了呢，那这门课程就不太适合你了。我们这门课程只是针对有刚刚学完 Swift 的基础，然后对 UIKit 的初学者的。如果你是已经度过了初级阶段，准备往 UIKit 的中级阶段进行呢，可以参考我的另外一门课程，就是防网易新闻的客户端的实现。然后那门课程大家可以理解为是 UIKit 的中级课程。说完培训对象，然后我们再说一下开发环境。然后我们基于 Swift 2.2， 然后 Xcode 应该是 7.2 版本，然后所有的包括软件然后和语言我们都使用最新的版本。 OK， 说完了刚才我们说到开发环境，然后现在我们说一下我们这门课程整个的安排。首先呢，我们这个系列课程分为三部分，然后第一部分是基础部分，然后第二部分是应用部分，第三部分是实践部分。然后具体有多少节课呢，这个我现在还没有办法确定，但是大体上是按这个结构来走的。然后呢，今天第一节课就是我们的前沿，然后我们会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整个课程的安排。然后下面的一节课是 iOS 应用的生命周期。在这节课当中呢，我会给大家详细的讲述一个 iOS 应用，从我们点击它的图标到它的启动，然后到它最后这个程序的终结，然后之间的一些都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然后后两节课呢是 UI Wheel 相关的，大家可以知道 UI Wheel 是我们 UI Kit 的一个最基本最基本的一个组件。如果你对它没有一个非常深刻的了解的话，你是没有办法做好 iOS 的 UI 开发的。然后呢，在下面一节课我会给大家讲解一下 UI Wheel Controller 的生命周期。Wheel Controller 是我们 iOS 的每一个页面的一个基本的载体。然后在这一节课当中呢，我会给大家详细的介绍它的生命周期，然后会介绍大家一个页面从它的生成然后到它被销毁中间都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这就是我们基础部分的课程。然后呢，接下来在讲完基础部分，我会给大家再讲述应用部分的这一部分的课程。然后这一部分的课程主要是我们 UI 组件的使用。然后呢，第一节课会给大家介绍常用的 UI 组件的使用。这些组件我现在想应该包括 UI Label， 然后 UI Button， UI Text Field， 然后还有 UI Image Wheel 这四个组件。然后呢，在讲完这些组件以后呢，会给大家再介绍一下其他的一些常用组件的一些作用，
然后这块我们就不会详细的去叙述组件的使用方法，只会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些组件大概是干什么的。然后比如说像 scroll wheel 啊 table wheel 这样的高级组件的使用呢，大家可以参考我的那个网易新闻客户端的实现的那门课程。然后呢，这个 auto layout 基础介绍我也会在这节课当中给大家进行一些简要的介绍，会给大家介绍一些基本概念和一些基本使用。然后至于在工程方面的使用方法呢，大家也可以参考我刚才说的那门课程，然后那门课程当中有给大家讲解基于一个第三方类库实现的 auto layout 的详细使用方法。最后一部分呢就是实践部分，也就是我们这门课程的主题，趣味验证码的实现。然后这个验证码的实现一会儿我会给大家先看一个 demo， 大家现在有一个印象就可以了，一会儿我会给大家直观的展示。然后这一部分的课程呢，应该会有2到3节课吧。然后在这个课程当中我会边写代码边跟大家说明一些注意事项，然后还有我们去实现这个趣味验证码的整个的思路。然后最后就是总结了，和我们的前言差不多，是一个归总性的说明。OK， 现在我们说完了整个课程安排，然后接下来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要实现的趣味验证码呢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存在。 OK， 大家现在看到了，这就是我们要实现的传说中的趣味验证码12306上用的那个东西，据说大家的正确率是非常低非常低非常低的。然后呢，我们现在就是要在 iOS 上做一个这样的实现，然后基于 UIKit， 然后会给大家讲述一下我们 UIKit 如何去实现这样的一个验证码，然后包括我们点击以后如何去做一些操作，然后给用户反馈什么的。然后到时候呢，我们也会在 iOS 上实现一个这样的8张图，然后呢，每当我们点击其中一张图的时候会给大家一个反馈，然后呢会告诉大家你点的这张图，比如说像这个就是是不是中国名胜，比如说我们点一下埃菲尔铁塔啊，什么埃菲尔铁塔呀，这个比萨斜塔，然后呢他就会告诉你这个并不是中国名胜。这里面有中国名胜吗？好像并没有。然后我们就要在 iOS 上实现一个类似这样的功能。然后呢一会儿我给大家会看一下 iOS 上的我已经做好的一个 demo， 然后呢在后面的课程当中呢会带大家一步一步的去实现这个验证码。OK， 刚才给大家看完了我们的需求，然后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下我已经做好的一个 demo， 然后到时候我们来编码的就是以这个 demo 为基准的。 OK， 然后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就是我已经编好的一个趣味验证码的demo， 然后我们包括8张图片，然后这个8张图片显示着我们的一些名胜古迹，然后上面有一个 label， 然后上面显示的是请选择中国名胜，然后告诉用户究竟应该怎么操作。然后当我们点击这些图片的时候会给我们一个正确或者错误的提示，比如说它让我们选择中国名胜，那我们点击这个这个应该故宫的时候，那它就提示我们选择的是正确的。我们现在点一下看一下， OK， 它给了我们一个提示，然后这个提示会在1秒钟以后消失。如果我们点了一个错误的呢，比如说我们点了这个莫斯科红场，然后他就说不是中国名胜，然后这个也会消失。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 demo。 然后我们这节课呢最开始先给大家讲一些基础，然后在最后几节课会带着大家一步一步实现这样一个趣味验证码的工程。 OK， 刚才我们已经看完了我做的 demo， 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要进行我们的工作了。然后首先第一步我们肯定是需要一个工程的，然后我们先我们首先需要一个工程作为我们来整个课程的载体，然后呢这个就是我们新建一个 Checkout 的工程。然后呢第一我们要选这个其实因为以前这个 Checkout 里面其实是有一个空模板的，但是后来我也想不起来升级到 Checkout 的几点几的时候就没有空模板了，然后所以我们就随便选一个吧，选一个这个 Single Wheel Application。 然后选完这个空模板呢，它其实已经帮我们建好了一个 Wheel Controller 了，然后省得我们自己再去弄。
然后我们可以给我们的工程起一个名字，然后呢，我们就去伪验证码嘛，然后我们就叫 code，然后既然是一个 demo，那我们就叫 demo，然后我们可以加一个横杠，然后我们是 Swift 实现的，所以我们就再加一个 Swift。OK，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language 这个地方，就我们选择了 Swift，然后 device 我们选择 iPhone，然后这个地方有个 bundle identifier，这个东西是我们程序的一个唯一的识别码，然后是我们用来提交到 App Store 时候用的，大家现在有一个概念就行。然后我们这节课就不涉及这方面的内容，所以就不会给大家仔细说了。然后呢，下面还有这几个。有几个选项，然后 use core date，core date 这个东西是一个，可以理解为是苹果为我们做的一个数据库的封装，然后大家也不需要去知道，因为初级阶段肯定也用不到这个。然后下面两个是用来进行测试的，然后一个是单元测试，一个是 UI 测试，然后我们这门课程都不需要，所以我也就不点它了。然后我们下一步，然后我们把桌，那个，把我们的工程保存在桌面上就可以了。OK，这样我们就有了一个工程。然后呢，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它现在已经有为我们生成好的一个 Will Controller。然后呢，这个地方有一个叫 Storyboard 的一个文件。然后呢，这个文件是就是基于我们刚才跟大家说的 Auto Layout 可以在这里面来使用。然后呢，这个东西是现在我们看到这个地方是苹果为我们提供的一个工具，叫 Interface Builder。这个 Interface Builder 呢，就是从字面上就好很好理解了，它就是用来让我们来做 UI 的。只不过它是一个可视化的 UI 工具，我们可以就通过一些拖拖拽拽，然后包括设置一些 Auto Layout 的约束，然后就可以生成一个页面了。然后具体的使用方法会在以后的课程中给大家讲解。然后这节课呢，我们就只是先生成一个工程，然后呢给大家大概说一下这个工程的样式。下一节课呢，应该会给大家介绍这个我们一个iOS 应用的生命周期。然后呢，它会涉及到我们一些代码层面的东西，然后在下节课再给大家讲解。接下来我再继续带大家简单的熟悉一下我们这个 Xcode 的IDE 的环境吧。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一部分，这一部分是放着的就是我们的代码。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app delegate will controller 或者 main storyboard。然后呢，这个 aside 这个文件是用来放图片的，就是我们工程中使用到的一些图片。然后这个 info 的 plist 是存放一些我们工程中的一些配置文件。然后呢，这当我们点完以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一部分就是我们的编码区域。然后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字体可能会有点小，然后等到时候我带大家写代码的时候，我会把字体来放大一些。然后呢，大家再看一下这个部分。这个部分呢，现在我们是选择我们运行这个代码的设备的。当前我没有真机连在我的电脑上，所以这个大家可以看到写的是 No device connected。然后呢，下面这些呢就是我们的 iOS 的模拟器，也就是我们手机的模拟器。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可以选择不同的类型，6S Plus 啊，这些我们都可以选择。然后呢，我们这一节课，因为我一直在用 6S 嘛，所以这节课我们以后的代码也都用这个 6S。然后它在屏幕上会显示的大小也正好，6S 的话，6S Plus 的话会稍微有点大。大概来说，这就是我们一个 Xcode 的基本环境。然后呢，在我们这节课当中将会使用到的一些东西，我也就跟大家说明了。还有一些更高级的东西，就是大家现在就先学走嘛，不需要学跑，所以我们就先不说明了。然后，如果在以后的课程中呢，遇到需要使用的一些功能，我会再继续给大家讲解。OK，今天的课程我们就讲到这里，然后给大家介绍了一下我们这套系列课程的整个的一个课程安排，然后给大家建立了工程，讲了一下 Xcode 的一些基本页面。然后呢，在下节课我会带大家熟悉一下整个 iOS 应用的一个生命周期。
这个应该是大家在开发 iOS 应用的时候应该最先了解的一个东西吧。除了 Swift 基本语法以外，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点，所以希望大家下节课也可以继续收看。OK，我是 Winsky，然后非常感谢大家收看我的课程，然后也希望大家继续关注我的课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